蛳粉碰上热红酒会是什么味道？ Let's try it try。 放入神秘调料炒香，加入橙子和苹果，加入热红酒，加入螺蛳粉，加入白糖、醋、油，菜了，汤。哇，好销魂耶！螺蛳粉的灵魂，臭酸笋。哇，哈哈哈，这个味儿。腐竹、花生、peanuts。浇一点热红酒的酒汁，让它泡一会儿。好久没有喝热红酒了，来，各位客官先喝，是有一些很奇怪的香料味道，不太愉悦，我们来喝一口。哇，这个热红酒实际上煮的有点失败哈，因为煮过头了。正常的热红酒不需要煮的这么长时间，就感觉特别多的香料，尤其是丁香味道非常多，甜味儿现在只有一点点。黑暗料理，真的，这是黑暗热红酒，干掉吧。自己做的孽，再苦再痛都得把它喝下去。Cheers！ 啊，咱们的重头戏热红酒螺蛳粉，大家没试过，没试过可以试一下。Oh God, please no！ 就煮成了那种荞麦面的颜色，见着有份儿啊！是不是很有食欲啊？高级苹果。哇，其实蛮不错呀，酸酸的，辣辣的，好浓郁啊！来，请大家尝一口。螺蛳粉今后要按杯卖了。哇，蛮赞的，在之前原有的螺蛳粉的基础上面增加了一些香料的味道，还有一些果味，就感觉酸味有点多了，但我觉得油有点多，因为这杯子毕竟小一点。哇，苹果好好吃，拉克苏苹果，再把它搅匀一点，放在这种杯子里边，它的香味浓郁度会更多，翻倍了。哇，超爽哎！大家一定回去试一下，超赞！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就吃的时候不要着急，太呛了。能吃螺蛳粉的是重口味，热红酒螺蛳粉吃的是重口味中的战斗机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第一杯的螺蛳粉都吃完了，剩下都是一些汤汁。第二杯，橙子的味道怎么样？哇，好重的八角、桂皮、丁香的味道，我蛮爽的，增加了层次感。有点苦，就像人生一样苦短，人生苦短，但必须性感。没什么东西了。Round two。哇，第二口的苹果有点酥软，软中又带脆，脆里面又夹杂着苹果的果香，仿佛把我带到了新疆拉克苏一片黄色的苹果树下。啊，两个字，甜美。哇哦，不错呀。第二杯的口感我觉得要比第一杯的粘度要大一点，但是没有第一杯那么酸了，爽，这真有点挑战哎。以前吃螺蛳粉都是一个大碗装，它并没有显得这么浓郁酸，装在杯子里面就把它聚拢起来，而且分两次，完全的味道是 double plus。 哇，人生就在于尝试，对吧？你自己没有尝试过一些比较新鲜有意思的料理，甚至是黑暗料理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哦。哇，太香了！点最后的发财酒，那咱们干掉。哇，爽！以上就是大熊的奇葩饭馆系列，喜欢的视频可以点赞、转发、一键三连。那我们下期再见了 ，See you 啦啦。